同学们好，我们开始学习第25章企业合并。那这一章阐述的是企业合并的会计处理，分数是比较高的。投资合并财务报表当然非常重要。主要的考点：一个通过多次交易分布实现非统一控制下企业合并的会计处理。第二，出售债权、丧失控制权但仍具有重大影响长期股权投资会计处理等。我们学习这一章要关注的主要问题：第一个，同一控制下企业合并和非同一控制下企业合并的会计处理原则。同一控制权益结合法，非同一控制购买法。第二，同一控制下企业合并的会计处理及合并日合并财务报表的编制。第三，非同一控制下企业合并的会计处理及购买日合并财务报表的编制。这是比较重要的一块。这一章可以和长期股权投资、合并财务报表等章节结合出题的。今年教材的主要变化，一个是多次交易分布实现企业合并中的删除同一控制下企业合并的讲解。就原来通过多次交易分布实现企业合并分同一控制、非同一控制，现在只保留了在这一章只保留了非同一控制的。修改了部分文字的表述，然后教材例25-4、例25-5表格进行了重新的编写。我们这一章一共是有3节内容：第一节企业合并，第二节同一控制下企业合并的处理，第三节非同一控制下企业合并的处理。一共是3节内容。我们看第一节企业合并概述。在这一节里会介绍3个大的问题，一个是企业合并的界定，第二个是企业合并的方式，第三，企业合并类型的划分，3个问题。先看第一，企业合并的界定。什么是企业合并？将2个或2个以上单独的企业合并形成一个报告主体的交易或事项，这叫企业合并。实际上我们合并呢，不一定是单独的企业，有时可能结构化主体或者是构成业务的，那都可以合并。我们这里说的报告主体有可能是属于合并报告主体，也有可能是个别报告主体，就看一下企业合并的一些方式。那第二个，构成企业合并至少要包括2层含义：一是取得对另一个或多个企业的控制权，或者是业务的控制权。我们很可能把一个业务并进来。什么是业务？概念是这样的，就是有投入加工处理产出能力，然后能够独立计算其成本费用或产生的收入，这叫构成业务。比如说往往可能一个分公司就可能会构成业务，有投入加工处理有产出，分公司的收入可以算，它的成本费用也可以计量，那就构成业务。但是我们如果说只把存货由一方卖给另一方80万卖100万，这个肯定不构成业务，它不是具有投入加工处理产出能力的。所以现在说的是构成企业合并要有2层含义，一个是取得对另一个或多个企业的控制权，控制嘛，这块谈到。第二个，合并的企业必须构成业务，不构成业务的不算数。那下面第三，不形成企业合并事项。这里也说了，你要是一个企业取得对另一个或多个企业控制权，而这个被购买方或者被合并方本身不构成业务，这不行。如果说不构成业务的怎么办呢？那你就把买来的资产负债按照公允价值比例一分就完了，不是企业合并。比如说我们买来10台固定资产，总的付出一个对价是多少，那你按公允价值比例一分就完了，这个不构成业务。不构成业务的这种情况，
按照交易性原则来处理，不得确认商誉，不得影响损益，按照公允一分就结束。构成业务的后面会看到非同意控制，我们付多了，那还得算商誉的，或者算负商誉。第四，不包括在企业合并准则规范范围内的交易或事项。一个是购买子公司少数股权。这个购买子公司少数股权是什么意思？比如说原来是 P 公司拥有 S 公司 80% 的股权，那对这个 S 公司已经能够实施控制了。那当然现在的少数股东拥有 S 公司是 20% 的股权。我们购买少数股权是这样的，比如说 P 公司又从市场上取得 S 公司 10% 股权，现在变成 P 公司拥有 S 公司 90% 的股权了，又购买 10%， 那这样的少数股东拥有了，他就剩了 10% 的股权。这是购买子公司少数股权。只要控制编合并报表，不管 P 公司拥有 S 公司比例是多少，只要控制了，比如说我们编合并报表， S 公司所有资产负债都会进入到合并报告主体，全进来了。那进完之后呢，在合并报告主体里面会反映 S 公司的权益 20% 是少数股东权益。如果我们购买子公司少数股权了， S 公司仍然进来的或者经过调整之后资产负债还是那么多不变，那就是那个数字不动了。但少数股东呢现在拥有 10%， 只是在净资产里面反映一个 10%， 这叫购买少数股权，没有涉及控制权转移的问题。你原来的进来的子公司资产负债调整之后是多少， 80% 跟 90% 是一样的，只是影响到合并报表里面少数股东权益这个数字，所以它不属于企业合并。那顺便也说一下，就是说购买子公司少数股权在合并报表层面，它是所有者与所有者之间的交易，少数股东权益属于所有者权益，所以你会看到呢，那是所有者合并报告主体与所有者之间进行的一些交易，那就算权益性交易。权益性交易不得确认商誉，不得影响损益。因此在下一章谈到购买子公司少数股权处理，今年呢又加了一些文字，好了一些。你要清楚它是权益性交易，在处理时就不会感觉有太大的难度了。那第二个，两方或多方形成合营企业，合营企业不属于控制。我们现在谈到的合并必须是控制的，合营企业属于共同控制吗？当然不能算数，不能属于合并准则规范。第二个，企业合并的方式有控股合并、吸收合并、新设合并，有些内容在长期股权投资里谈到了，那在这呢做复习也好，或者你学习也好。比如说原来有 A 公司和 B 公司都是独立的法人，合并前是 A 跟 B， 合并之后 A 跟 B 的法人资格还保留，只是 A 公司向 B 公司原股东付出一个对价，然后现在对 B 公司能够实施控制。这种情况是编合并报表，当然也是我们这一章和下一章的重点内容。下一个叫吸收合并，合并前有 A 公司 B 公司，这种情况是 A 公司向 B 公司的原股东付出一个对价，把 B 公司进入到我们自己账内了，进入到 A 里面， B 的法人资格消失，所以这叫吸收合并。再一个叫新设合并，原来是 A 公司 B 公司，两家公司全都取消了，新成立一家公司叫 C 公司。那这种情况有啊，
说原来 A 公司的名字跟 B 公司的名字都不怎么好听，干脆都去掉，变成一个新的公司，有这种情况。新社合并与我们的考试没什么关系，这里重新一家公司开始，一家公司重新开始。那我们前面所谈到的说企业合并的报告主体，对于吸收合并、新社合并编个别报表叫个别报告主体，控股合并要编合并财务报表，我们把它叫做合并报告主体。第三个大的问题，企业合并类型的划分。我们的准则将企业合并分为同一控制和非同一控制，并且在会计处理所用的方法不同，处理原则不一样。那国际上一般强调的是购买法，我们有权益结合法，也有购买法。什么叫同一控制下的企业合并？是说合并前后受同一方或相同多方最终控制，并且这种控制并非是暂时性的，那叫同一控制下企业合并。一般来说，发生在一个集团内部的合并嘛，这种是同一控制。如果不是在一个集团内部的，也不排除就是同一控制。在长期股权投资部分也曾经说过，说是4个自然人有钱，形成3个集团，这3个集团归这4个自然人控制，那3个集团内部发生的合并的行为就属于同一控制。接下来是非同一控制下企业合并，合并前没有什么关联方关系，合并前后不受同一方或相同多方最终控制，非同一控制吗？那一般我们判断时，你可以说合并前后不受同一方或相同多方最终控制可以，或者题里告诉没有关联方关系都行。我们在判断的时候把握的要点，就到底是同一控制非同一控制，那你是否属于同一控制关注什么问题？第一个，说合并前后如果说受同一方的控制的，那通常是集团的母公司，企业集团母公司。相同多方这种情况不是国家啊，你不要说同受国家控制的不算数。像我刚才所谈到的4个自然人控制的3个集团，那实际上就是相同多方，然后实施控制的时间性要求。准则说之前有1年在集团里面，之后还要再1年，但我们考试时你不用去管之后，你就是之前就够了。因为他考试不会考你说之后你好好答，答完之后下一次考综合阶段咱们接着来，你们不会这样。时间上有这么一个要求。然后我们判断是不是属于同一控制，仍然呢要按照实质重于形式的原则来进行判断。你不要认为说国有企业同受国家控制就属于同一控制，那如果这样的话就出问题了。你说北京国资委下属有好多集团，那你别有上市的有不上市的，那些干部国资委任命，你说那这些都算合在一块同一控制吗？不是的，同受国家控制的不算。像我刚才谈到的4个自然人控制3个集团，这个可以。那相同多方都是那4个自然人投资的。我们下面看一个题目，来判断一下到底属于什么样的控制，是不是同一控制。其实这个题目是我们以前考试题目其中的一步，它是让你判断到底是同一控制非同一控制。为扩大市场份额，经股东大会批准，甲公司20卯8年和20卯9年实施了并购和其他有关交易。第一个并购前，
甲公司与相关公司之间的关系如下：一、A 公司直接持有 B 公司30%的股权，同时受托行使其他股东所持有 B 公司18%的表决权。B 公司董事会由11名董事组成，其中 A 公司派出6名。B 公司章程规定，其财务和经营决策需经董事会2/3以上成员通过即可实施。我们谈到控制，不见得股权达到半数以上就算数，要看题怎么讲。本身在实务之中，确实章程里面也有2/3这种说法吗？说2/3以上成员通过即可实施。第二 ，B 公司持有 C 公司60%股权，持有 D 公司100%股权。再看第三 ，A 公司和 D 公司分别持有甲公司30%股权和29%股权。甲公司董事会由9人组成，其中 A 公司派出3人 ，D 公司派出2人。甲公司章程规定，其财务和经营决策经董事会半数以上成员通过即可实施。这不一样的，这是甲公司章程，这里谈到的半数以上，而我们前面所说的那一家不是的。那一家说的是 B 公司章程规定2/3，所以看的时候不要出现问题。那你说 B 公司董事会11名董事组成 ，A 公司派出6名 ，A 公司是半数以上了，达到2/3没有？没有。所以你能说 A 公司对 B 公司实施控制了吗？不行。然后你看说 A 持有 B30%，同时受托行使其他股东持有 B18%，加起来是48%，也没有达到2/3了。即使达到2/3，那它有一个说法，说这个表决权。那你看董事这里面也不够2/3。上述公司之间的关系，我们看下面这个图。A 公司持有 B 公司30%，受托其他方持有 B 公司间接的18%，一共48%。但是 B 的董事11人 ，A 公司派出6个，没有达到2/3，也没有达到2/3了。所以注意 ，A 现在在这边就没有控制 ，A 没有控制 B。再看甲公司这一边 ，A 公司拥有甲30%，然后 D 公司拥有甲29%。如果说 A 要控制 B 了 ，B 呢现在拥有 D 100%，那 D 公司拥有甲29%，也归 A 间接拥有。如果那样的话，30%、29%加起来半数以上 ，A 就可以控制甲。但是现在大家会发现 ，A 没有控制 B， 只要没有控制 B，D 公司拥有甲公司29%，就不归他间接拥有。那这要先明确这么个问题。好，我们再往下看，与并购交易相关的资料如下：2008年5月20日，甲公司与 B 公司签订股权转让合同。合同约定，甲公司向 B 公司购买其所持有 C 公司60%股权。甲公司向 B 公司购买所持有 C 公司60%股权，然后说要求判断甲公司取得 C 公司60%股权交易的企业合并类型并说明理由。现在什么呢？说甲公司买谁的 ？B 公司持有 C 公司60%股权，这到底是不是同一控制？我们看啊，如果说 A 公司在这控制 B 了 ，B 呢现在控制 C，
A 要是控制 B 的话 ，A 也控制甲 ，A 也控制 C。那你甲公司跟 B 公司之间交易并购什么公司，当然就是同一控制。但是现在不是，刚刚分析过 ，A 没有控制 B， 这种情况就非同一控制。也就是说，甲他要没有控制，甲跟他这一边跟 C 公司没有什么关系 ，D 也没有控制甲，所以他们根本就不属于同一控制，非同一控制呗。那你应该说甲公司取得 C 公司60%股权交易属于非同一控制下的控股合并，理由 A 公司在 B 公司董事会人数没有超过2%，那你没控制。好，第二节，同一控制下的企业合并的处理，在这一节里面会介绍2个大的问题，一个是同一控制下企业合并的处理原则，第二个问题是关于会计处理。我们先看第一个问题，同一控制下企业合并的处理原则。权益结合法在长期股权投资部分说过，因为你学习这一章呢，可能间隔比较长了，并且在这一章用的更多一些，比如合并报表上怎么用，所以我把权益结合法的理念再说一下。什么是权益结合法？股权与股权之间的交易，股权换股权，这是个前提，最终形成一个所有者权益的联合，不是资产的交易。然后呢，权益结合法就说，没有资产之间的交易，那原来的资产负债还得保留，不能改变它的价值。原来有利润的，有留存收益的，相应的还要保留。为什么是这样的？再看一下这个图，乙公司拥有丙公司100%的股权，丙公司现在有资产200，有负债80，所有者权益120。说甲公司原有的股票900万股对应的是甲的净资产，甲的所有者权益。做了这样一项交易，甲公司向乙公司增发股票100万股，取得了乙公司持有丙公司100%股权。那现在呢，变成甲公司持有丙公司100%股权了。所以你站在乙公司这一边会看到，就出现了一个股权换股权。原来持有的是长期股权投资丙的股权，现在变成持有长期股权投资甲的股权。那这笔分录就这样呗。借方长期股权投资甲，贷方长期股权投资丙。这项交易不是资产的交易哦，就是个股权换股权。但是我们会注意到一个什么问题？原来乙公司拥有丙100%股权，现在乙公司拥有甲跟丙合并报告主体，就是说两者的所有者权益放在一块的净资产吗？不就是所有者权益吗？放在一块的10%。你想他持有的股票是100万股，总的现在发行在外的是1000万了，10%。当然这10%部分是说甲原来净资产和丙净资产的10%，这不就是所有者权益联合了吗？那咱们就10%而言，那你这一块的数字也不能改变哦，因为整个交易并不是一种购买的行为，股权换股权，原来的这一部分的资产负债不能改变，那改变了就不对了。你要想改变资产的价值，得有一些资产什么交换或者
这要承担一些债务啊。它只是一种权益的结合，只原来拥有这个权益的100%，现在拥有了整个的合在一起的联合的10%。因此就形成原来的账面价值，就是这家公司丙的不变，原来有收入的你得反映，原来有费用的要反映。不说过吗？你要说并购的时间要是真是发生在12月1号，如果说甲跟丙编报表时前11个月的不反映，那你站在乙这个角度还拥有他们10%呢，拥有甲的股票10%，那前11个月的收入费用突然消失了，不行。所以就会看到我们的合并利润表，只要同一控制，都从并购日、合并日不管是哪一天，比如合并日是12月1号，但是我们利润的计算应该从1月1号开始，比如说到12月31号，因为这样全年算。你时间12月1号也好，11月1号也好，合并日我不管，因为就是乙要是编报表假如说没有真正的出现内部之间的转让，那一编就编1年的。那你现在发生这种同一控制，不要去改变收入费用，不要去改变它的账面价值啊，这就使得收入从1月1号开始算了。然后乙原来跟丙公司编报表时，丙以前经营过程中赚的钱没分的留存收益也得保留啊。但是一会儿大家会看到，甲呢在合并日这一天要把合并日丙公司所有者权益给抵掉，一抵掉没了，那没了还得恢复，为什么要恢复？不恢复不对，这叫权益结合法，股权换股权才可以。但我们现在不是股权换股权可以，别的也可以，什么付现金啊、承担债务啊、非现金资产啊都行，但是发行权益性证券也没问题。所以下面就说账面，合并方在企业合并中取得资产负债，要按照合并日被合并方账面价值计量。那这个账面价值呢，其实在长期股权投资部分也谈的比较多了，不是简简单单的被合并方的账面，它呢是相对于最终控制方而言的所有者权益账面价值份额。然后别人要是对被合并方编合并报表有商誉，在我们这边也必须体现这么一个事情。那接下来说付出对价，把付出对价账面给冲了，发行权益性证券呢，那贷方贷股本，最后形成的差额调资本公积的资本溢价、股本溢价，如果不足的再去调整留存收益。对于同一控制下的企业合并，因为是非常强调一个账面，所以呢不能产生新的资产和负债，原来有的就要反映。对于商誉这件事情，如果说我们并进了这家公司，由集团别人合并的时候有商誉，我们合并时还得反映，那也是一个账面，别人有在合并报表上有多少商誉，我们把它并进来了，一定要反映相同的商誉，这数还是要有的，但它不会产生新的商誉。不是说同一控制下的企业合并在合并报表中就一定没有商誉，那不是，不产生新的。原来在集团里面别人合并这家公司有的商誉，我们现在控制还是要有，也要反映。接下来第二个，会计处理。同一控制下的控股合并，首先说长期股权投资确认和计量，这个在投资部分已经说的比较多了。它怎么确认和计量？同一控制，我们说合并日、合并方、被合并方嘛，因为它不是购买行为。长期股权投资是合并日享有被合并方相对于最终控制方而言所有者权益账面价值份额。这个什么意思呢？我们要保证说别人在集团里面控制这家公司编合并报表时调整之后的账面价值多少，到我们这边调整之后还跟它相等一样。
那你投资是代表它净资产的份额，所以叫做账面价值的份额。长期股权投资要跟子公司所有者权益抵消，那现在别人控制时有多少商誉，我们还得反映相同数，所以你必须把这商誉得加上，最终控制方收购被合并方形成商誉，一定加上，加上抵消时才会出现这个借方的差额。应收股利，那如果说付出对价里面有应收股利的话，那当然要单独反映。付出对价，资产负债是支付合并对价的账面价值。发行权益性证券贷方要是股本，发行股票面值总额，这叫发行权益性证券。差额呢就是资本公积的股本溢价。那如果是属于非股份有限公司，股本换成实收资本，实收资本是体现在注册资本中享有份额。如果那边实收资本的话，这边资本公积的资本溢价，这我想没什么大的问题。咱们的考试一般如果涉及的话，都会是股份有限公司带股本，然后资本公积股本溢价。那这个资本公积、资本溢价、股本溢价如果出现在借方了，把它的数充完为止，不够的话，那你再充点盈余公积、未分配利润。一般在考试时肯定都是够的。第二个问题，合并日合并财务报表的编制。其实我们合并这一章呢，先是股权投资部分，是长期股权投资确认计量，然后是合并日的合并财务报表编制就结束了。后续的是属于下一章合并财务报表的内容。那合并日合并财务报表编制，先说合并资产负债表。这个资产负债表，被合并方在合并报表上的数字，就是相对于最终控制方而言调整之后的账面价值，一定是它。然后商誉，别人控制时有多少商誉，在没有减值的情况下，我们控制时也是相同的商誉。那下面说合并方与被合并方在合并日及以前发生的交易，应作为内部交易进行抵消。那在一个集团里面吗？以前的一些交易，其实在别人编合并报表时是内部交易，到我们这一边呢还得算数，你不能说合并日之前的就不算。然后接下来的一个概念，合并方的财务报表比较数据。我们现在是合并方，把被合并方并进来了，那你报表上有一个比较数据，资产负债表上期末年初哦，然后我们的利润表本年上年哦，所有者权益变动表本年金额上年金额呀。说这比较数据往前追溯，追溯调整的期间应不早于双方处于最终控制方的控制之下孰晚的时间。准则的话吧，有时候绕啊，不早于孰晚，早晚都有了。说什么意思呢？我们考注快，你不能完全指着晚上学习，早上也得该学得学，投入的时间要多一些，这样就会顺利通过考试了。一会儿再给大家说一说这句话什么意思，就比较报表数据不早于双方处于最终控制方控制之下，那你就是哪个时间晚选哪个时间，不要早于那个。接下来呢，通过这个多选题找找感觉。A 公司为 P 公司2012年1月1日购入的全资子公司，就 P 公司把 A 公司购进来的是2012年的1月1号。2013年1月1号 ，A 公司与非关联方 B 公司设立 C 公司，
并分别持有 C 公司 20% 和 80% 的股权。这设立的 A 现在持有 C 公司 20%， B 公司持有 C 公司 80%。2015年1月1号 P 公司向 B 公司收购其持有 C 公司 80% 股权， C 公司成为 P 公司的全资子公司。就是说 P 公司向 B 公司收购那 80%， 因为你想啊， P 公司持有 A 100%的股权， A 跟 B 设立的是 C，A 原来是拥有 C 20%，B 拥有 80%。 结果15年的1月1号 P 公司向 B 公司收购其持有 C 80%， 那现在实际上已经相当于100%了。2016年1月1号 A 公司向 P 公司购买其持有 C 公司 80% 股权，又向 P 公司买 80%， C 公司成为 A 公司的全资子公司了。有这么一项交易。然后说 A 公司购买 C 公司 80% 股权的交易和原取得 C 公司 20% 股权的交易不属于一揽子交易。那接下来说，下列说法中正确的有 A 公司从 P 公司手中购买 C 公司 80% 股权的交易属于同一控制下企业合并。就是说是不是发生在一个集团内部的。如果说 A 公司跟 C 公司你要都受 P 公司的控制，那就统一控制呗。 A 是 P 的全资子公司， P 当然控制 A， 这在12年的1月1号已经是控制了。然后再看 P 公司控制 C 公司，那在15年的1月1号 P 公司又控制 C 公司了。所以 A 公司从 P 公司手中购买 C 公司 80% 股权，肯定是同一控制下的企业合并了，都受 P 公司控制。然后接下来再看 B，A 公司2013年1月1号至2015年1月1日的合并财务报表不应重述。 C 呢，视同自2015年1月1日起 A 公司即持有 C 公司100% 股权，并重述合并财务报表的比较数据。然后 D 视同自2013年1月1日起A 公司即持有 C 公司100% 股权，并重述合并财务报表的比较数据。那这个 B、C、D 的选项，你要关注什么？就是重述这个事儿。怎么说的？合并方的财务报表比较数据追溯，调整的期间应不早于双方处于最终控制方控制之下孰晚的时间。你看看 A 跟 C，P 控制 A 的时候，全资子公司吗？说100%。那这个时间是什么呢？2012年的1月1号 ，A 就受 P 公司控制了。再看接下来 ，C 公司受 P 公司的控制，因为你 A 取得 C 啊，A 要控制 C 啊。P 公司控制 C 公司，最终控制方都是 P。在什么时候控制的？2015年1月1号，说 P 公司向 B 公司收购其持有 C 公司80%股权 ，C 公司成为 P 公司全资子公司了。这不是有一个吗？他控制 C 的时间是在2015年的1月1号，这个时间。那我们现在说 A 跟 C 同受最终控制方控制，怎么说的？比较财务数据，追溯调整时间，追溯到什么时候？
要不早于哪天，双方处于最终控制方控制之下 ，A 跟 C 都受 P 最终控制方控制之下了，属晚的时间。什么时间？15年的1月1号，就这个时间。所以下面说 ，A 公司向 P 公司购买其持有 C 公司80%股权 ，C 公司成为 A 的全资子公司的话，你要是比较数据追溯调整，就到15年1月1号，是双方处于最终控制方控制之下，属晚的时间。你别数早，2012年1月1号，那你要追溯到那个时间就不对了。那个时间 P 公司不控制 C 呢，你只有属晚的时间，这个才是进入到了同一控制嘛？那原来根本不是同一控制啊。其实它是话呀，你不说也能够想象得到。你说我们现在把 A 公司把 C 公司并进来了，在一个集团里面，那就是说 C 什么时候进入这个集团？那是15年1月1号，他才进的。你不能再往前了，再往前不是一个集团的。那接下来这个概念大家就知道了。我们追溯到15年1月1号 ，B、A 公司2013年1月1号至15年1月1号的合并财务报表，不应追溯。我们要追溯的时间，15年1月1号，这也对的。然后 C 视同自2015年1月1号起 ，A 公司即持有 C 公司100%股权，并重述合并财务报表比较数据，也没问题。从这个时间处于属晚，最终控制方之下，属晚的时间。D 视同自2013年1月1日起 ，A 公司即持有 C 公司100%股权，并重述合并财务报表比较数据，那就不对了。我们是到15年1月1号，这样呢，通过这例子，比较数据的概率可能就会好一点。合并方的财务报表比较数据，追溯调整的时间应不早于双方处于最终控制之下，你不能早于什么 ？A 跟 C 最终控制之下属晚的15年1月1号就行了呗。所以这个 A、B、C 是正确的。那这节课呢是介绍了企业合并概述。要知道企业合并讲的是两个或两个以上的企业，或者说什么构成业务的这个主体，形成一个报告主体的交易或持项。那对于呢控股合并，实际上是报告主体合并财务报表。如果吸收合并，那新设合并呢就应该是个别财务报表。然后也谈到呢，不形成企业合并的要清楚，不构成业务的不行，企业合并必须构成业务。还有呢，购买少数股权不属于企业合并。然后呢，合营企业当然不算数，这个应该要清楚。后面就谈到同一控制下企业合并，我们处理的原则是权益结合法。这个权益结合法，我希望大家能够理解它的本质，因为是股权换股权形成的，所以就没有涉及到一些资产的交易。那么并进了这家公司的资产负债，你就得维持原样。那原来有些收入呢，费用你不反映不合适，因为毕竟是股权换股权，那一家还是持有被合并方的一部分股份的，还是有的。股权换股权嘛，所以你不要改变它的价值。如果这一块呢能够理解到位，那后面的一些处理就应该没有大的问题了。好，这节课就到这里，谢谢大家。